谁？昨天晚上是阿康吧？这么猛吗？好像就带着神兽，然后赌那个起步能不能触发。哇，那这个很赌啊，很相信自己的。对，我记得昨天应该是有一场比赛是带了神兽的，我就可以再看一下。来了，侧身，哎，可风的这侧身反应还是要再慢一些的。起步没有那么快，但是从内道一个弯道直接反超过来。是的，哎，可风没跟上。对，压车过来以后再衔接个 WCW， 这边有点危险，但是还是弹出来了。延续应该是都没有问题的。能延上点飘一下以后再衔接一个弹射，哎，可风没有弹出来。他想要挤内道。嗯。这角度有点大了，没有去直接去点氮气。再一个轻甩。要甩过来，传延续。这里莫安二 v 是没甩的。莫安还是用一手暴力过来，但可风这种弹射是直接拉近了路线。对，但是后面的细节处理没有莫安好。一次又释放过来，但是这个距离已经是相对来说拉近了。下一个弯暴力，哎，来单喷，以后这边都不需要压车，直接挤开那道。可风的复刻二 v 啊。对，但是刚说完一个脱飘，又把这个位置给让回来。但是莫安重开了个氮气，没上，影响不大。还要挤内道，可风直接从内道拐过来以后，但两名选手都没有出现失误，再衔接二连甩，再弹，托完没甩出来，是的，但是两个人距离非常接近，这第二圈莫然感觉得弹了呀，这不能不弹了。但看距离吧，落地以后看一下暴力的话，感觉也挤不到，但是可风没弹，可风就一个境界。对，但是莫然已经拉进去了，下一个弯道从内道去卡 ECU 释放，还是可风更为极限，可以完成出现。是的，没恭喜可风。一比零，先拿一分，这局打得很焦灼。这局成绩跑得也不慢。那莫安来选星梦没了的情况，要直接打人鱼岛吗？好，星梦没了，直接打人鱼岛，来空港吧。来个空港，这个一张比一张厉害。哎，打新人这不是标配吗？嗯，对吧，你想想看，我们联赛这么多次新人突就是加入赛场，嗯，哪个连俱乐部就是刚上来不是一顿空港洗礼，直接致敬。对啊，空港洗礼。听说你不爱跑空港。我听说你是新人哦，直接选择王图，给你练一练，告诉你 S 联赛的规矩，就是你空港必须得会。你说那几个俱乐部喜欢打空港做王图的就算了，我记得你们俱乐部其实有一段时间也挺常喜欢打空港的。我们其实选空港的王图只有在当时，我记得也是打新人俱乐部，打微博是吗？打微博，对，就反正新人嘛，如果说你不选出来他们一定搬，嗯，那就不如让人家练一练，这也是为了人家好。真的是太贴心了呀。哇，这个点莫安主要还是想去撞一下，第一圈不弹感觉还是有点慢的，第二圈刚说完稍微拖了一点，这是第二圈没有挤到，想卡内道还是有点难的。可风这边穿的速度拉得还比较快。是的，可风感觉心态还是可以的，被追的时候并不会说过于紧张然后出现失误，还是能很稳的跑好自己的。两个人在这局的发挥都还是比较不错，这张图由莫安来选来打。你觉得人鱼岛现在被我这么一游说，蓝图更香一点，确实。主要是现在去预测选图的话，只能先说王图了，要么个人王图，王图之外他想打什么就不太清楚了。但是你真的说想要针对一下新人，选蓝图也是一个好选择，而且对于 EDGK 来说，他们有一些比较常搬的图，比如说空港老街都是搬的比较多的赛道，可以完全拿出来打一打。苏格兰呢？苏格兰没跑过。那就都打。对，都可以打。对吧，每周可以放一放。但是昨天莫安，前天莫安在跟阿康打的时候是搬了苏格兰的，因为阿康跑得很快。是阿康稳啊。嗯。所以既然新人嘛，哎，你要这么一说，那当时大家打的那个空港打的还是星儿的，打的还是可风的，对啊，对吧，是他是接受过一个赛季的星，当时是诀别跟星儿的搭档，对，当时每个俱乐部都选，对，所以你也不能怪谁。
而且我们这个王图的赛制啊，真的容不得你搬，不是先搬再选，是先选再搬，所以一定会有一张王图你能够打出来。抬手，莫安这个眼神感觉一脸无辜，那看起来应该不像是王图，哎，不像是那个蓝图。蓝图，现在已经开始从面相、表情分析了。很善良。不是特别善良。老街工地。老街工地。这。想用车哇！打银河。我直接让车，我反打，什么呢？应该也不是即兴幻玉，即兴幻玉 EDGK 就没拿过眼军。但是这首神都也搬了，打西部啊，哦，打西部，西部好像有点接伤疤的意思啊。但今天还好，可风跟了一个十分，反向是乐乐。solo 里面的银军，嗯，西部上明显有优势的，跟二 v 不一样。西部把人干掉过来，但是今天还能跟着，可风只要先跟着。其他不着急，我路线。哎呦，但是这边直接贴死了。那这局来说的话，本身赛车没有优势的情况下，后续再往后追就有点困难。是的。看莫安这边，莫安有点稳住。选尾，紧接。再拉个进车出来。那以后看一下这个脸，撞后的位置没问题。这边要蹭喷吗？怎么样？没事。选择了一个小刀，很稳啊，顺利通过，很稳。这个距离感觉可以球外极限，一针48秒。赢比较重要。有了后半段一暴力过来。CWW。哇，突然这个路线是没有失误的。对。连续连上，落地油再甩，没问题。眼高很细。突然只要。不贴死两次，可攻都追不上来。对，今天双拉过刹车点死的情况下，再碰一下自己的赛车。是的，很稳啊，莫安。那只要最后的一个点，蹭喷啊，不蹭。稳通过，延续延上 WCWZ 衔接 ECU 可以完成冲线，拿下自己的一分线，比分来到1-1。是的，那可攻多了一辆延军。如果说吉星不打的话，其实西部可以考虑一下的。西部可以打练练千阳，没打过。这赛季这几样赛到，就是他们有严军的时候，是选择打了一次工地，打一次西部。神都是自己搬的。选不了，练练枪也行，但是幻玉也没见他们拿过。练练枪、即兴幻玉、长城，这三张其中一张，还有西部嘛，四张。是西部，对，四张，可以直接反打严军，直接打就不要留了。这张图我觉得留到后面不太好打，就这样赛车反打的话，感觉打什么图，除非西部，不然都有那个赛车反制。对啊，你除了说机甲可以往后留一留，其他 A 车正常该打的赶紧先打。对，而且打完了西部看对面拿什么赛车，如果拿麦凯伦或者这位女神，你可以再反打长城，如果有自信的话，赛车肯定有优势。看吧，选手还是要根据自己看自己想跑哪张图来选。对，这边孙行军断鸟过来，可风这里侧身直接上墙，没拉过来，够没有拉停滞。下一张，看怎么来打了。选车啊，在想用什么车呢？你猜。你不是喜欢擅长面部分析吗？你看他这表情，你猜。我该上一局看他眼神很和善。我想是不会选困难图。要选三星是吧？没想到选了个老街工地，那这怎么看？看不了。
但是可风来打的话，我觉得三星赛道会居多一点，他在三星赛道的稳定性还是比较不错的。嗯，三四星。嗯，来看一下雪山，我选了一首四星赛道雪山。这是刚刚二 B 打得很恼火的一局啊，这可风很恼火啊。这 solo 四个人跟两个人能一样吗？那也不能逮着莫兰一个人打吧。看一下这个具体表现吧。嗯，这个成绩差的是差了一秒半，还行。嗯，就是19.3跟20.7的这个一秒半，其实差距并不是很大了。看一下 solo 上的具体发挥了，因为可风是没有打过 solo 的，所以这些成绩都是二 v 跑出来，会比较偏慢一些，比较正常。直接弹没弹出来，但是莫安这边氮气节奏有点问题啊。莫安是被弹开的吗？对，感觉他是氮气的叠加有问题，提速提的比较慢。这转向转的太靠右了，落地又没弹出来，这边一个乒乓氮气，还有十辆天行者。莫安这个新跑法。这里又弹脱了。他这个跑法有点奇怪啊。新跑法。也不知道快不快，但看这距离应该是不快。主要是他失误了，失误很多，路线也没有转过来。而且他的氮气节奏我觉得很奇怪。对。一次又再释放过来，原点飘，也是原上。选择。原飘。然后回来 MCW 长直道，看这边速度350多，没问题，没问题。这个不会有人再去干扰他了，能干扰他的只有他自己和强。应该不能吧。现在这边转向过来，最后的一个 ECU 释放点，没问题，很稳，还是很快的。对，已经是在一秒以内了，但这边转向过来，可风可以顺利冲线，拿到最后一分，2-1。下张图由莫安接着来选。很稳啊，可风选到自己跑的想跑的图，跑的是很稳的。而且这一局基本上没有任何的对抗。是，而且对于可风个人而言也没有太多失误。这局跑了一个19.3，刷新了自己的这个极限记录。是的。这个记录跑得还行吧，不算慢了，不算慢，肯定不算慢，你在二比里面至少有十分。对，另外就是要去拼一下极限了。那现在一来是2-1，下张图由莫安来选，基本上谁选图谁拿分。那可不嘛，莫安下一局再来个空港，那这可风受不了啊。直接上空港吗？老杰功力都上了。再来一首狠的，那上一首美洲。美洲没有那么狠。还是老那个苏格兰跟空港狠。要一点点的往上提嘛，先来个五星，再来一个六星。那再来个莫高窟。莫高窟也可以。但是莫高窟和空港这赛车怎么取胜？就是莫高窟有可能会被打赛车。所以你想看苏格兰跟那个空港。是最不会给打赛车的。对，那就打同车，选一首苏格兰或者空港，再稳一首先。今天双方的这个路子很明确了，可风呢就打一些三四星的赛道，然后莫安呢就打一些五六星的赛道，五六七。对，蓝图。哇，这可风真是没想到啊，当年刚来打职业的时候被这么一个赛季洗礼，这下回来之后又被洗礼了。哎，洗礼完以后不万一是蜕变呢？的确，这对于他来说肯定是好事。对啊，多练练嘛，知道你高薪赛道不擅长，那就大家一起来拉出来溜一溜。其实可风他自己在线上的这个高薪赛道跑的应该还是很强的，对，线下不一样。看一下选图，哇哦，七星赛道极速空港来了。这个曾经一个赛季选了十多次，打了十多次。但是其实那个时候是单循环还是双循环？双循环好像打得更多一点，次数比单循环可能要打得再更多一点。单循环，那、也是11场。但是没有这么多空港啊，对莫安来说，他想赢还是得赢下可风选的图。对，先看这一分。现在看起步，全部走左边，避免对抗。放过来，走过来，
十二延续，再衔接一个甩段。不、哦、可风这个甩段很快，对，拉车拉连上。哎，跳起来了，突然歪了，这边开一个弹气，接大带位过来，气没满，气没满，问题不大。再甩，再喷。主要是先保一手路线，这用一手进阶先过弯，很稳。嗯，但这样来可风拿到起伏的优势，怎么说？看一下后半段的稳定程度，这里完全可以放慢节奏来跑，调一下。节奏很好啊。对，路线控车也控得很好，看这边连续的弯道撞过来，没问题。你要说他不会跑，我真不信。跑得挺好的。对，很好。这是，别夸，还行。这个距离该夸夸。对。不要吝啬，而且主要是刚才那边进到连续弯道，我觉得他控车也控得很好。对，而且现在木安的距离已经很远了，木安反而是自己在后面不断的失误啊。李泽放弯油，再衔接一个甩尾，进入到后半段，里边弹起来，再叠加一个 WCWW， 林丹踩到这个点，二八，连续连上甩尾过来，稍微控下车，再衔接一个进阶，有点打滑。哦呦，撞一下，撞了一下，问题不大，调整很快，连续也连上了，看这个自身点飘没问题。哇，那这莫安上来想要打新的这空档反而被可风给吃下来了、啊、自己的这个节奏出现问题，这边好球啊，还点飘一下。是的，最后二八的时间点跑到了3-0，稳，太稳了，3-1，这就要蜕变，蜕变。直接破发连拿两分。是的，那对于莫安来说选择一倒了，该上还得上，王图得选择一倒，因为空港选出来真的不是看一个人发挥的事儿，他可能不擅长，但是起步出去以后他完全可以求稳跑。对，求稳这大家都会、而且距离这么远的情况下，可风有更多的容错率给到他。这一局跑出来确实不快，但是稳了，在给到机会的情况下为什么不呢？是啊，所以稳着来。现在比分3-1，可风是领先2分的。是，看这一局莫安这里其实追得也很快啊，追得很快，这确实很快了。可风在后面其实也没有复位，没有说什么大失误。他前面那一波失误以后上墙，其实整体还是比较伤的。3-1，2分的差距，现在还得提防着对面让车。EDGK 其实让车战术打还挺多的，但就是收益好像整体不高。这边自己也转向转歪了，然后进道又没进去，稍微多卡了一下。莫安那个调整甩尾调整还是很敢的。对，然后可风在后半段也是有连续的磕碰，这我太求稳了。是的，求稳是好事啊，因为这是 solo 啊，这不是 2v 啊，谁冲线谁赢啊。但确实我觉得这首图选的有点冒险，空港这个真的不好说谁会更稳一些，那一旦失误发生了，你又急于后追的情况下，那其实整体的节奏就会换人，这里换到了寸头轮换。是的，感觉莫安的状态不太好，所以说换寸头上来。对，但寸头也是本次比赛首次上到 solo 位。应该是职业生涯首次，之前上安建明应该没上过，应该都是逆星来打的。而且这一上就是顶着2分的劣势啊，今天可是双方去争夺首胜的一场比赛，还是非常看重的。现在压力给到了这名新人选手，哪名？寸头。2名都是，而且其实在联赛征战的时间还差不多，都是2届吧。哎，你要这么算起来是2届。寸头稍微调试一下，那寸头上来的话，这准一刀也能打，就上来就选了。对，直接就选就可以了，没有必要等了。但是换寸头的话，我觉得风格还不太一样了。怎么说？
我觉得寸头他的个人风格可能会变更偏向于对抗的那一类，他的实战经验我觉得是比较足的。而刚才无论是莫安啊还是可风，我觉得他们俩都是更喜欢去自己跑图的那种类型。对，刷计时刷得多，所以他们的计时能力还是挺厉害的。但寸头其实计时能力也厉害，但可能是在按键待的时间比较久，所以说他的这个实战对抗方面啊练的也还是非常的强劲的。是，而且尤其是上赛季他可是打了一个赛季的二号位，常规赛一整个常规赛的二号位，而且跟着队伍一起把按键给带进了 A 阶啊。对，就是很多的强劲对手我觉得他们都已经扛下来了，所以无论是心态方面还是他的这个对抗方面，我觉得都是能够得到体现的。是，那今天两名选手的对抗的话，那主要还是要比拼极限性，因为心态的话是感觉寸头这边更占优势，心态寸头优势。但其实可风的心态我们也不太知道啊具体怎么样，但是看他的表情看下来感觉是没有什么波动的。主要是看比赛场上的发挥吧。场上的发挥看下来，可风今天面对到莫安的时候其实也不紧张，对吧？你要说他紧张吧，他也没有说在 solo 里面出现一些很离谱的失误。对，就是反观我们刚刚看到的几局比赛啊，首先是雪山，然后是我们的首图，夜明沙 都。对，其实这两张图的发挥来讲的话都还是比较稳定的，基本上没有出现太大的失误。他该对抗他是有对抗，而且领跑完之后他像沙都莫安追得很紧的情况下，他能保证到自己的极限性，让莫安没有太多的机会可以上来对抗。对，这是一点领跑的极限性。第二点就是比如说现在的空港，对，他在领跑了距离之后他是能非常理智的去把自己的操作放满，因为他看到的距离很远的情况下他可以尽量让自己减少失误。是，对于场上的一些形势它是有一些合理的评估的，但是对于今天的比赛来讲的话，我觉得并没有太多的对抗，基本上就是前期可能一个人就出现大失误的情况下，那后面就变成了其中一名选手单机跑图模式了。是，那像 WGM 这个意思就是上寸头上对抗，对，上对抗就是影响一下起步，让你起步跑得不那么舒服的情况下，可能在前期的对抗结束之后也会分出一个胜负。是，那对于寸头来讲啊，我感觉他上来之后打同车图还是会更多一些，就跟刚开始莫安的那个思路可能不太一样。那你说人鱼岛算是同车图吗？肯定算，这个可以打，算，对。所以说像人鱼岛啊之类的其他的同车图，可能寸头是现在他需要打的。对，但是人鱼岛的话我觉得还不算严格意义上的同车图啊，因为他可以绕完以后去用这个智慧女神去反打侏罗纪公园。那上几点就是对面会拿出更强势的赛车来反打。对，你根据比分的形式来当临场调整这个战术，只是说现在寸头有两分的劣势，而且还少了一辆严军。对，所以说整体来讲的话，可能说上人鱼岛是他的个人王图，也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但是第一场比赛可以再上一些偏简单的赛道，比如说，熔炼车间是已经搬掉了。那像阿尔法总部啊这样的一些路线赛道去练练手感，因为可能刚上来的话需要你的这个手感给活跃起来。阿尔法、海滨之眼、新天鹅堡，对吧？对。这些同车的都可以，完全都可以打。但是对于目前的形势来说，其实对于新人选手来讲，上场的第一场比赛，而且是面临自己队伍落后两分的情况下，我觉得这个压力是非常大的。是，所以说选一张稍微简单一点的同车图会更好一些，就是五星以上先不考虑，就可以上来先看看自己手感如何。如果说现在一上来手感不太行，一分输掉了，那你有一分的容错率之后，你感觉手感热了一点之后，你可以再去考虑一下五星以上的一些打，尽量打一些同车。对，但是这一分容错率其实也没有那么多吧，因为丢掉这一分以后就会来到对面的赛点4-1的一个比分情况下，其实压力就更大了。所以说对于寸头来说，上来的这个首分呐，不容有失。对，所以也是如果他们的队伍在前期就已经准备好轮换的情况下，相信在场下他已经练过这张赛道了，所以登场的情况下就跟我们今天在车队赛看到这个 KOF 一样，上来的第一张图好像是绝对有优势的，因为练完以后你可以直接上场。对，你的可能对于这张图的手感啊细节各方面，你的熟练度是还够的，那个手还是热的。对，
但是现在唯一的一个点啊，就是选择什么样难度星级的赛道是更适配于当前的一个情形的。这真的对于蹭头来说是一个不小的考验啊。对，其实回顾像今天的比赛啊，二 V 当中其实蹭头的整体表现也还是比较不错的，无论是跟车还是他的对抗性，都为自己的队伍带来非常多的收益。你要说不错吧，脑海里就显现出他刚才那张空港，他是空港打完了，对吧？也没有这样赛道了。对，神都是他冲的线，但神都选不了。那就一起来期待一下，会怎么来打吧。看一下蹭头这个心态啊，能顶得住。因为你说蹭头那些老王图，就是人鱼岛、烈焰千阳，可能打的会更多一些。然后再看一下，在 Angem 时期，可能跟逆行一起打，悬岩之巅也打的比较多。怎么说？看一下，新天鹅堡。天鹅堡选择一张同车赛道来打。打同车。大家这张图可风在本赛季还没有打过，同车赛道打一手分雷胜位。刚才也提到了嘛，三比一的情况下比较害怕对面去打这样的赛车战术，如果你打有赛车差异的话，可能会对面让一手赛车然后再反打，因为他有两分优势。对，对于可风来说甚至这一手都能上机甲。对，但上机甲收益也有吧，看性格吧，凶一点的话可能就来了。先看一下起步，这边没弹出来。是的，起步蹭头是要有领先的。对，甩过来以后看一下目前的一个距离，稍微有点远啊，有点打滑。有请这个 WCW 落地，看这个侧身点。哎，前盾头有点歪啊。对，磕了一下墙以后被可风拉近的距离，看这个弹射要顶着弹吗？顶着弹很凶。是的，蹭头能不能守得住路线？从内道去卡位置，这边出弯非常危险啊，差点蹭墙。可风硬挤，然后蹭头有个失误，对，出弯打滑了。这边过来以后再衔接一个 WCW， 看前面的二连断空点，这个快出可以调整过来。我们要落地，这边直接用一个甩尾甩过来，没问题，进入到第二圈，1046.9啊。这个领跑完全是可风自己搏出来的。对，而且这个距离有点远啊。对，我们刚才说寸头的对抗凶，但没想到可风的对抗也很凶。是感觉这一分难了呀。看这个侧身点落后 ，ECU 释放也很完美，没有给到机会。可风这有点极限，注意一下路线。压缩以后弹射 WCW 过来。对，这个赛车没头，蹭头没弹出来的。看这边过来，延续延上，再衔接一个暴力，转向过来，延续过来，再衔接一个 WCW， 看最后的二连断空点了。只要顺利通过，稍微有点坡，不顺利被拉近了距离。对，而且这边直接速度上也是寸头更快，下一个弯道直接一个内道卡住了寸头，寸头小分被卡掉以后直接反超。这最后可风真的是自己搏回来的一分啊！寸头那个路线知道可风会上来卡，选择了一个境界已经较保守了，但是这个出弯还是磕掉了自己的小分。是的，主要是当时那个内道还是被可风的车身给影响了一下。哇，真凶啊！这名新人，这个打得太凶了。这感觉这一下子上来寸头没招架住。但是可风也给了机会，而且寸头他的后追是真的有点快，有点快，真快。对，可风就给了一个失误，而且寸头在后面其实失误还是不少的。只能说这把双方都拿出了自己的实力，无论是这个对抗还是后追。你看第一圈的话是因为寸头自己给机会了， ECU 释放不是很完美的情况下被拉近距离。这一下4-1啊，但是我觉得有的打，这两个人的发挥很精彩。是，那现在对于寸头来说，他没有其他太多选择了。美洲西部，对，不然会让车。西部的话，就是以小博大。西部可以试一下。西部其实刚才可风的发挥并不算好。并不算好，就是那两个弹射。走三连胜，连拿三分，已经是来到了 EDGK 的赛点。4-1，对于 EDGK 来说，赢下这一场胜利就只差这一小分了。很难选，现在我只有选哪张图，美洲还是西部？美洲西部或者其他的同车图？还有什么同车图？你选什么？我觉得都能拿机甲。苏格兰也能拿机甲。对啊。要么你就直接打一张拿机甲的图，但对面万一让机甲呢？所以
这一手要慎重啊。对于可风来说，有比分优势的情况下，他完全不着急的，而且分数领先的很多，三分的优势。但是今天寸头的表现真的挺好的，挺好的，有一些小失误，但是对抗方面真的尽力了。来了，苏格兰场，用机甲吗？严军，严军和黄鸭抢起步。哦，这首严军是好早之前的优势车了，已经忘记了。说实话，他优势吗？他前面不是让了一手？哦，对啊，他是有严军的优势的呀。对啊，但是在这里强拿严军。对呀，这 why？我不知道，看一下发挥吧。起步，起步也不快啊。对啊，交叉过来，这张图用严峻还真没跑过。这前面汇合以后还是寸头更快。对呀、啊，而且这里打滑了。但这个弹射路线很好，再甩一个寸头大图飘，后来由可风直接反超，但是也别着急啊，后面还有很长的路段。而且氮气，哎呦，这里氮气没卡满。拉过来以后再衔接一个暴力，这个图吃漂移属性了。拽快出以后看后面连续弯道吧，感觉寸头要追的话还是好追的。哎呀，但这边侧身差点没侧过来，太好，这里又要拉一个大的侧身，但是前面可风贴死了。这怎么贴死的？没看到呀，这个点看一下后半段，这边再拉一个侧身调整。寸头那连续两个侧身都很惊险，是的，这个上桥，而且刚才寸头那个ECY歪了。对，看这边落地的弹射，二连弹没问题，都弹出来了。可风越走越远，可风越远。这局感觉双方都有点慌，看这个进道进阶拉过来以后落地没问题，哎，稍微有点影响，他是很死了，但是这个距离完全别慌，放慢节奏，放平心态。他不慌，他真不慌。现在这个心率啊，90多，还好。这里能沿上留个小分，再来一个进阶，延续沿上以后这边暴力过来。哎呀。但这一手严军白打，这张图这有点真没用严军跑过呀，而且你说这起步优势吧也没打出来呀，这有点像那个二 B 的眼光，但又不完全像，对吧？是的。那我们先恭喜寸头扳回一分，现在比分来到4-2。哎呦，为什么呢？为什么要用严军是吧？对，说实话他这手严军不拿出来我都忘了他有严军这辆车的优势。我刚才是有记得，就是让寸头选七步嘛，但七步的话以小博大，就是你迈凯伦博那个严军嘛。对，那这苏格兰选严军，我觉得这个如果能问的话问一问吧。嗯，为啥嘞？确实有点没想到啊，主要是这张图起步严峻能有什么优势呢？本来以为他都个小喷，能比黄鸭更快，好像没什么用。那实际上没有。对，这黄鸭不香吗？或者说他黄鸭留着小跑别的图？不太理解。那这样的话，寸头扳回一分，继续选图。美洲就打中南图西部，感觉两个人都不稳。西部现在可以选了，对，现在西部完全可以选了，甚至长城也可以。长城也行，但长城也是打同车嘛。对啊，我也可以打同车，就是可风没跑过嘛，那就选。寸头那个大坡标还好，那个氮气挤满了，而且中间两个侧身真的调整得很惊险。哎呦，可风这里是想要小飘双杀，要拖了。寸头再选，再选。美洲真的要上吗？美洲西部，打同车嘛？可以打，可以试试打打这样的难图，我觉得，感觉大家经过一轮苏格兰之后，心情可能都还没有稳定下来。但是他们在细细想，其实蓝图已经
基本没了，对吧？剩下那些图稳着心态，按照自己正常的节奏去跑，其实就可以了。对，看吧，正头还是很多图都可以打的。王图呢？人鱼岛走一走，可以走。人鱼岛说了好久了，主要是这是双王图，莫安在的时候，莫安选人鱼岛吧，然后寸头上来以后选人鱼岛吧。寸头的人鱼岛是他的地图库里面应该是最稳的一张。对，看一下，哎，来了人鱼岛，还得是王图，还得选王图啊，能不能拿下分数？看一下，可风是没有跑过的，这个女神加上无常小黑。4-2，仍然是 EDGK 的赛点来了。现在要想进鏖战的话，要连顶两个赛点。先看下起步，都走右边，要更快一些。ECU 释放，稍微有点歪啊，这边已经被拉近距离，以后内道稍微被卡了一下，出完以后速度有点慢。是的，但这一张图自己的王图可以先慢慢追。不急，起步以后这边落地延续延上，看一下前面可风，两条过来没问题。可风乱弹，寸头要更好。那个暴力过来，政策以后小票连续延上了。可风这边路线要小心啊，刚才走这边下面以后有点歪，这边歪了，歪了。对，那调整很快。是的，飞跃路线是没问题。这里要甩吗？一左一右要甩，甩了，甩延续。第一边寸头是没有失误的。对，紧接过来汇合以后还是寸头更快一些，而且距离有点拉远了。一秒左右，0.8、0.7。落地延续，再衔接一个进阶。是的，点飘过来，再接一个 ECU 释放，正头一点失误不给，没问题，只要最后一个飞跃不失误。是的，对于寸头来说，这一张图已经太熟了。我看最终的一个飞跃路线压车，很稳，很稳。落地延续以后，直接甩尾 CW 完成冲线，4-3。恭喜寸头，4-3，再扳一分，再扳一分就能进加赛了。王图打完了，打什么？下一张图就好打了呀。也不好打，因为他就算强起机甲，先进加赛再说嘛。嗯。但最好还是同车最好。其实现在双方的赛车差异其实是一样的，对于寸头来说，可选的图太多了。那现在同车图的话，打来说美洲。起步还是该那两张，还有长城。甚至于选个克隆也行，克隆拿机甲呀，就默认拿机甲了嘛，也得。如果对面让车呢，就强进加赛，那就加赛嘛，进加赛再说。那我觉得对于可风来说，进加赛对他来说不是好事啊，他肯定得抢。估计两个人都拿，试一下。如果对面让的话，那肯定稳进加赛。是。那之后的事就之后再说。对。因为未必能打到那个鏖战那一局。看他怎么想的了。大家目前已经打了7场比赛，4-3。有没有可能熬到最后的7-6啊？寸头这波已经是连拿2分了。7-6的话，那如果下一局他起机甲留车，那就直接结束。直接结束。嗯。不然就同车。我还是相信你的，梁老师。我都不相信自己，我今天自己都预测了2-0。这边好像也是，哎，飞跃第二圈撞了，第一圈过来的。他第二圈撞了也没用了。他连续两次在飞跃最后的跳台时都会那个掉到左边的那个过道去。对，掉到左边之后，他那个路线就不好找了。就得往右拐，往右拐你飞的时候就会撞到右边。除非你能像官人一样，一直走最右边，对，然后飞得很高，但是路线还是准的。是。他那个太厉害了。就不知道怎么调整的。嗯，来了。云游天府，装冰魄，可以，都拿出冰魄。可能这边还是不带皮肤啊。而且寸头这边成绩快3秒，2秒3。选择到一张成绩差异比较大的赛道，看一下吧。
有时候就是选图策略，除了自己的王图和对面失误比较多赛道之外，只能从双方的这个成绩来着手了。是的，但这个起步可不很快，起步直接拉开距离。这张图不着急啊，这张图吃细节的。有人不来，来这个进道。正头这个细节还是很好的，先跟着后面的一些路线选择也非常的重要。是的，做点也很关键，一个 ECU 点要小心了。我的 ECU 释放没问题。哇，前面可风跑得很稳啊。对，寸头这边稍微有点拖，刚才的 CWW 是蹭长了，这边再衔接一个点条 CWW 过来。是的，快出 CWW 调一下，看一下前面脸上这是吧，单圈五四了呀。对，侧身过来，前面可风也很稳啊，很稳，一点失误不给。对，再甩转向，看这边路线一定要控制好。这可是可风的赛点啊。说但现在这个距离也不远吧，一个失误的事情。嗯，哎，寸头感觉有点着急了，想去做极限，这个点极限 ECU 释放过来也稍微有点蹭墙的情况下，刚才那个点是拉近了的，但落地 ECU 其实释放的并不算特别好。对，但是这个距离吧就让寸头很难受，然后后面没有失误对抗点了，看这个位置拉过来以后延续侧身点也卡不到。对，距离可风这个 solo 的胜利只剩最后十秒了，我看一下后面的弹射能不能弹出来，十秒能稳得住吗？这里拐过来之后路线也没问题，那最后这个是没有机会转了，以后还是可风完成路线，5-3。是的，也是恭喜 EDGK 拿到自己的首胜。是的，哇，可风真的在最后这一关头，最后这一张 UO 天赋稳到了最后，真的顶住压力，从起步一点点的小优势开始，对，然后慢慢的把这个优势给扩大开来，他一点都不紧张，对，心态真的挺好的，甚至于说可能他紧张，但是他能控制得住自己，在防卡位以及正常卡位的情况下，可风做的都很到位，真的挺稳的，稳，5-3啊，但中间确实。寸头上来那两局压力也顶住了，对，也是寸头上来顶住了压力，但是没办法，想要连拿两分还是有点困难的，所以我觉得就像选出一张这个图拿机甲会不会更好一点，还可以吃掉一辆冰魄。不会不会，机甲不一定能赢冰魄。这个我们也少见，你打过？我打过，但是没输过，我打的是机甲，打机甲，对，没输过，对，还没输过，但没怎么打过。因为这个图冰魄的容错率实在太高了，嗯，除非说是拿机甲打哈迪斯，那肯定能赢，那爆赢，对，那冰魄的哈迪斯都爆赢，冰魄的容错率太高，而且跑法优势比较大。选手摘下耳机，我们得再一次恭喜可风5-3赢下这一轮 solo 赛，同时带领着 EDGK 2-1战胜了 WEDGM， 获得赛季首胜。这一胜来之不易，同时也是对于自己实力的一种认可，我觉得是的，我是完成了一种自证。曾经我们说熔炼车间可能是他的弊端，但是他用机甲的成绩告诉我们他也能跑得很快，对，然后空港虽然是曾经他在联赛场上每支队伍都会针对到他们的一张图，但是今天在默安选到空港的情况下他赢下了这一分，对，拿到关键的这一分，所以每一位新人的成长路程啊，我觉得我们都是亲眼见证的，可风这名选手便是其一。是的，包括今天这样的关键局吧，也能够稳住自己的心态。嗯，同时对于 WDGM 来说，首胜今日还没能获得，但是后面还有机会，是的，不要放弃。我觉得对于这样的新人队伍来说的话，每一局比赛都是成长的过程，包括我觉得今天打完之后确实 WDGM 这边道具应该是能够总结复盘出很多东西的，他们能打得更好，对，他们一定能打得更好，就只是稍微复盘一下，然后再针对性的去找找错，我觉得后面的比赛时间还长，一切都还有机会。虽然我们常规赛确实结束的会比较快，5周的比赛可能就要直接结束了，而且现在也已经是来到了第2周的后半段，想想进入到下一周可能我们就要说
我们的赛程已经过半了。是，可能时间真的没有那么多，但是每一场比赛能够收获的东西也非常的丰富。还是那句话，不要放弃，比赛还有，就即使这个赛季最后的成绩不理想，但是依然还有下个赛季。所以说你不如，与其等到下个赛季，不如说这个赛季，或者说就从此刻就开始调整。没错，那我们的采访已经准备好了，先把画面交还给我们的现场。